thoughts on the table. Set my keys by the door. All these fortune and fate, I don't think they need us no more. In my head like a blitzkrieg, on my heart like a war. Coming back to your heart now, is this one in mine anymore? Will you wear by yourself, dressed like an angel in white on the way? Can you be? 我们在一起那么久，然后已经八年多，快九年了。虽然说之前已经就会有结婚的那种念头，但是还是等到快九年的时候才决定有这个求婚的那个东西，然后才带你去看了一些戒指什么的，然后希望以后能让我好好的对待你，让我跟你一起努力的家庭这样。雨欣，嫁给我，嫁给他。On this road that you want. 如果你们真的有生小朋友的话，记得要赶快帮助我，因为我想要当干妈。Let me fight for your honor. Raise a wall for your truth. Build it up like a fortress. Wave the flag when I come home to you.谢谢你这几年陪我走过这么多辛苦的日子，让我好好的照顾你下半辈子，可以让你过比较幸福美满的日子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就是可以生小孩啊！我已经为了你几乎每年都来高雄了。那如果你们生的话，我可能就会更常来这里玩，找你跟小孩子。恭喜可以参与你们这么重要的一天，然后祝你们永远都很幸福、很开心这样。我很开心你终于嫁出去了，然后赶快生小孩，恭喜你！祝福就是林伟未来的日子可以就是很顺遂，然后就希望林伟可以就是撑下去，然后拯救了全世界的男人，就是谢谢他这样子。林伟一定要加油哦，妹妹恭喜你，要幸福哦。如果林伟欺负你的话，要记得跟我们说，我们会帮你打他的。谢谢大家，然后谢谢林伟跟我住在一起，还隐瞒我准备这场就是求婚，求婚成功。